哎呦，那一起来被7个4炸到2个完蛋了，手这撕了！里凯撒交闪现往旁边走，没了呀 ！PS， 哇，我的天哪！直接一波到底了。因为上一季的失败，然后大家都比以前又再更认真了一点，因为不想要再重蹈覆辙那个失败的感觉。这里可以双杀，我觉得可以啊，因为反正就是一把上一台放掉，你要换下一台。的话，它可以点一半啊。对于这一季来说的话，团队的改变是沟通更多，然后也磨合更久。我们在针对一些笼战啊，或是带边线的部分，我们的沟通更多，所以我觉得很满意。就像在打最后一场的冠亚赛的时候，我们其实在打之前也有做一点调整，然后成绩也是好的这样。最满意的部分应该是开始被针对了吧，因为他们好像觉得说其他人都针对不完，布鲁斯、小汪什么的都针对不完，然后就是枪口都朝向我，然后我有扛住那个 ban 的压力，然后让其他人玩到更好的角色。不给我们阿康混了是不是？这里不给安娜直接按不给三娜了，因为其实大家有看我们前面 WCS Master 的这个比赛的话，应该都有注意到我们。这个做康其实非常喜欢拿西格斯跟山娜，是就给予一些功能型的帮助，辅助性的帮助啦。这也是做康目前擅长，而且他会就是稳稳的待在正选的一个价值吧。对，就是他对于这些功能型的射手，他是非常擅长。然后最不好的应该就是有时候打团会突然暴毙，就像跟打1T那个就突然被李信踢到，然后就被杀这样，然后幸好没有一波。就只是多看队友的位置跟小地图，然后看兵线，因为我很常因为这些原因，然后就掉塔或是送头这样，就尽量让自己变得更强。满意的部分就像我刚才说的是沟通方面嘛，就在队伍的沟通，但不满意的部分就是我觉得他们比赛的经验比较少，就对于我的打野跟辅助位来说，我觉得这两个在比赛上打得比训练赛差一点，但就我以前跟他一样啊。刚打比赛的时候，但我只能说多打吧，或是你心态要改变，就是你可能得觉得比赛就是来表现的，然后不要去想后果这样之类的。因为之前有上运动心理学是说，你不要以负面的词去告诉自己，就例如什么紧张啊，不要紧张这种东西，你不要这样告诉自己，反而应该要说要对自己有自信一点啊，有信心一点，这样你的潜意识就会有一点这种感觉。其实那是有帮助的。我之前有一段时间是这么做的，因为你不要去想说那种负面的词啊，因为那会对你的潜意识会造成一点影响。后期了。哦啊！最后是一个线上的优咪，然后搭配是辅助的赛特。哦，真的是错到不能再错哎！无聊当有趣。拿选猫，我再开一招。看你玩的是你啊，你这可以就可以啊。好，再猫啊。可以啊。猫啊，可以。要猫猫啊。我有玩过了，玩过就好。确定玩过，跟布鲁丹哥的时候，确实啊，这组合其实真的蛮强。我用猫杀一个杰西啊，其实那也没什么印象深刻，因为我们自己在玩的时候，就平常练习的时候就知道这角色跟我无敌啊，这角色坏掉了，知道吗？猫上路。对，那时候我们自己在玩的时候，知道猫上路已经坏掉了，对，所以我们比赛才选的。之前是出一个常见你就无敌人。我跟布鲁斯玩好像快20场，我玩什么角色都打不赢那只猫。对啊，出个场就会把你头点爆，因为它一等有2个技能，有护盾嘛，然后可以加攻速又补血，然后攻击又高，攻速又快，所以其实是一等很 OP 的英雄。我们那时候制定已经打了20几把，玩不了。所以布鲁斯跟你对。对啊，他玩一只猫啊，然后我用各种角色去打，完全打不了。
反正我近战已经全部放弃了，我近战玩2把之后，这个近战已经完全不可能打赢他了。不啊，但只要安全的上到5级，或是你输一点点上到5级猫就结束了，就可能你要有一个好的打野去吃你的兵，当寄生虫。听到刚刚就讲到上半部很危险，果然是蹲到了葛雷夫。好，各位观众，收看我们这 WCS Master， 我是今天的主播莫提，我是艾比尼亚。OK， 那我们今天来到的是总冠军赛，闪电狼面对的是 One Team。这个对局，应该说这个 match 好像就如同大家预测一样，并没有发生什么太大的改变。但是到目前为止的4仇了啦，从一开始到现在，从去年打到现在，对，就是这样。台湾原先这个应该是我们打One Team的最后一场吧，就饼干啊，饼干那被偷了一辈子的龙，然后终于在最后一场有血池。因为没有那个巴龙，那一场估计也是输定了。跳下去了，抢到了，那完蛋了，谁上去？要留人，要留人，这边要全部留人。这种要选择炸吗？摇带下去，酒桶，以色拉在 BD 了。现在是下半部的话，标拉要来了 ，BD， 哎，贾克斯来了，他直接往里面推，他要把塔推掉了，但是完了，完了，变成小动物，全部人往里面，一人点一下，我们恭喜闪电！没病，打得好啊，打得好！投得好，比干！反正救赎了，真的没事啊，下次会更好啊。就让饼干看起来有比较弥补到的感觉，不然他前面都被偷到，他最后一场都没什么在讲话了。对，幸好有赢。MVP 一定是我啊！跟你讲，我预定了。我可以操作回来，结果他还真的操作回来。好，那来看一下这个 MVP 给到的是以色啦。以色那个 BD 最关键了，你有多屌？就小汪在不管训练赛还是比赛的，就是都发挥的水准都跟平常差不多，很超高的水准。行跳跃直接跳走，交闪现，然后一个进阶直接盖住，然后交出了惊人拖时间，但是羽毛在旁边先抽掉了做康，一个嘲讽也是有嘲到。但前面的话，以色拉已经突入到了后排，拿到了一个 double kill。这边的话要回去料理剩下对手。羽毛的位置不太对，又被肚子顶到，再一个征战风暴搭配上的以色拉一下补攻 triple kill。应该也是为了怕自己留下一个遗憾吧，因为他从最一开始都玩那种什么酒桶什么的啊，然后忘记在哪一次比赛输的时候就开始狂练斗士，然后斗士现在也玩的风生水起，就也把那个 Kid 压在地上打，然后就突然就变成一种顶级一线的上路选手的感觉。对，本来就是玩什么酒桶那边混，就是跟我差不多的那种类型的，就是那种玩那种偏功能的在那边混，然后突然就努力奋发向上，突然变超强。有可能是上做康，所以我不用玩这个啊。你上低门可能我就继续玩坦克，要看队伍需求，看队伍要玩什么。快乐 MVP 吗？其实我觉得他是乱给的，其实是因为打One Team才选的，因为One Team他们感觉都喜欢打团，那我觉得打团这角色非常针对他们队伍，所以我就打他们的时候就特别喜欢选这角色，对啊，那也其实没什么弱点嘛，这角色。因为我觉得5个人没有说谁特别突出，所以我觉得每个人都打得挺好的。有时候系列赛打最好，应该季后赛那4把打最好的，可能有时候没什么失误，可能是那个吧，做康吧。说实话没什么失误，可能是他。我觉得这次东南亚比较忌惮的对手嘛，我认为会是 EVOS 的 G4 吧，因为之前他有在端游跟我曾经是对手，那我觉得他会有那种丰富的经验。可以去带动队伍成长啊之类的。队伍应该是 BRU 吧，因为我觉得 BRU 我们有跟他们团练过几把，就是要么被他们虐，要么虐他们，就他们的风格就是那种很凶的，所以就是要想办法融入他们的打法，然后就是要变他们跟他们一样疯啊，你才会赢，就不能打得太稳健。应该就希望打到世界赛吧，那能拿到冠军最好的。对于 WCS， 我是给自己的期待是至少拿门票啊，但如果可以的话，我觉得拿冠军最好，因为你基本上如果拿东南亚冠军的话，你就对后面的赛事更吃香一点，拿到的种子序会比较高，这样压力会比较小。比较特别需要注意的，应该就是我就是看兵线的问题跟一些打架上面的细节吧。对，因为剩下其实他们也都做得很好，应该是缺我这部分了。对，所以我要再多变强一点。希望大家可以再多多关注我们的比赛，因为没有你们的话，我们也没有这么好的比赛，请继续支持，然后看我们的表现，拿 WCS 总决赛的冠军。支持闪电狼跟支持我的观众们，不管是从
端游开始就支持我，或是我转手的时候才支持我的。希望你们会看东南亚比赛，一边看一边支持我。那我们再带你们一起去世界赛玩。拍我啊，拍我！我扛得住的话就可以。傻一大师到底难在哪？等一下。哪？对啊。我到现在只有2。我被毒啦。有点不舒服哎。对，我不舒服，我不舒服，这个不要拍。一直刷就不舒服啊。你有歪掉吗？啊？什么歪掉？你是男男吗？没有啊，我刚刚没有用到，我是碰到，我是口罩碰到而已，看起来有碰到。我刚刚是口罩这边前面碰到，最好是根本没碰到，好不好？他们刚才那边亲亲哎。哎耶！我们男同啊，我们这边男同俱乐部啊。那你跟他可以吗？加油！不行。我们这边男同俱乐部。